路虎不坑穷人是有道理的，一条减震漏气更换接近2万，比我好几个月工资了。大哥跟朋友钓完鱼回家的路上，不小心拍到一个坑里面了，车辆当场就趴窝了。大哥立刻咨询了附近的 4S 店和修理厂，都说是空气减震漏气了，修不了只能换，一套报价小10万。大哥当场就受不了，鱼也没钓到，钱包还要瘦一圈。还好大哥之前刷到过我们的视频，知道我们价格实惠，还能在保证质量的情况下，一盏茶的功夫就可以维修回去。大哥二话没说就拖车了过来。视频看到这不妨点个小爱心收藏一下，以防下次不时之需。就这样不到一盏茶的功夫就维修回去了，你觉得这样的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